都说二手机的水特别的深，但是你选择在网上平台购买全新机的时候，你知道水更深吗？收到粉丝寄过来的一台 iPhone 15 Pro， 根据粉丝描述呢，是从某宝直接发过来到我这里进行扩容的。可以看到送的有充电头、耳机、壳子，还有钢化膜，并且呢还有一张好评返现的这个提示卡。大家从网上购买呢都会送这些东西，送的耳机和充电头呢都不是圆的，当然这些呢都无关紧要，最重要的是什么？最重要的是手机。先来看一下盒子，盒子呢一眼假，为什么呢？正常的原封盒子呢，右边不可能有这么大的缝隙，很明显这个盒子呢也是假的，而且这个封条呢也都是后打印的，并不是原装的。上面的字呢没有凹凸感，是平面的，原装呢是有凹凸感，并且字非常的清晰，并且原装的盒子呢不会有这么大的缝隙。到这里呢已经给粉丝沟通过了，但是粉丝还是坚持要拆开。那么我们直接打开它的封条，封条呢也是很假的。撕掉封条呢，我们很轻松的就可以打开盒子。先来看一下手机，是一台白色的 iPhone 15 Pro， 下方的说明书呢也是一眼假。这个时候我们先来看一下手机的外观。从外观看呢，手机是真 iPhone， 但是盒子里的说明书和数据线呢就不那么幸运了，大家自己看吧。这个卡针呢和原厂的也是不一样的。再来看一下盒子里边的这条数据线。从接口处内部就可以看到，这个线呢也是有猫腻的。我们继续来观察手机，特别是后置摄像头这里，我们要仔细观察一下。目前手机外观呢看着没有任何问题。接下来呢，我们就要看一下手机的序列号以及开机看一下，再来顺便看一下屏幕，屏幕呢也没有划痕，也很新。我们按一下开机键 ，OK， 手机也开机了。这个时候我们仔细观察呢，尾部螺丝也有拧过的痕迹。OK， 开机呢是激活界面，按下右下角的感叹号。我们来看一下序列号，和盒子后面应该是一致的，因为盒子后面这个纸呢是后打印的。拿出另一台手机，我们来查询一下这个序列号。虽然手机开机之后是激活界面，但是我们查询呢，保修期至2025年的6月17日，也就是说在今年的6月18日已经被激活过了，说明这台手机并不是全新机。那么仅仅只是二手机吗？如果这台手机没有被修过，仅仅只是二手机呢？粉丝购买的便宜，那也算值了。我们继续将手机激活，激活过程呢就是连接 WiFi， 然后一步一步，下一步跳过等等。那么到进入桌面呢，我们发现所有的图标都是灰色，说明手机是还原之后到的未激活界面。我们先来看一下电池，电池健康100%。充电5次，这里呢还有初次的使用日期以及电池的生产日期。再来到关于本机来看一下，关于本机显示是一台国行零售 128G 的 iPhone 15 Pro。这个时候跟粉丝再次沟通确认呢，粉丝坚持要将它扩容至 1TB 的。我们将它关机，选择拆机进行扩容。先来打下尾部的2颗螺丝。然后呢，我们将手机放在加热台上，将屏幕加热，软化四周的胶。当我们加热几分钟之后呢，准备拆机的时候，不好意思，我们遇到进水的机子呢，一个一个的。官方声称呢，进水也是不保修的，所以到这里我建议粉丝直接将它退回，也不要再进行拆机了，因为再次拆机呢，也就说不清楚了。我们打上尾部的2颗螺丝，将手机呢进行复原。通过以上视频，我们了解到呢，手机上的码和盒子上的码一致呢，也并不能代表一定就是全新机。我们一定要在激活之前呢，查询一下它的真正激活日期，是否是全新机，是否是未激活状态。还有就是我们在购买二手机或者是全新机的时候，一定要找到靠谱的商家。所以这位粉丝呢，也算不幸中的万幸，他呢可以选择进行直接退货。那么还是那句话，一分价格一分货，大家呢千万不要去贪图便宜，我们多去了解一下市场的价格，然后再做决定。希望大家呢多关注冲哥，尽可能的给大家多分享这方面的知识。注意仔细看，后置摄像头的镜片呢突然起雾，非常的严重。那么正常的手机加热呢，后置摄像头是不会起水雾的。那么加上这台手机呢已经在6月份激活过，又重新后封，加上送配件的方式便宜在平台进行出售，那么就不得不让人联想这台手机内部的情况，因为一加热，内部的水汽呢就会变成水雾，很可能这台手机呢
进过水。那么这个时候会有人疑问 ，iPhone 15不是防水的吗？